如果在二三月你还想要去看雪景，那我觉得一定是这里，日本东北山形的藏王树滨。今天是从山形站再搭山交巴士来到藏王，只花了45分钟。当然仙台站有直通藏王的巴士，只要77分钟。树滨的奇景除了在藏王八甲田八幡坪的冬天可以看得到之外，当然是以藏王的规模最大了。小桥流水雪景也是很有古意。现在在我后面的就是藏王的树滨之一。今天买了个套票，是包括了来回的巴士券和藏王的缆车。从车站下车步行不到15分钟，就来到藏王温泉区。温泉区里面就有我们的缆车站。藏王缆车有三个站，第一就是山路站，第二是树滨平原，第三是山顶站。无论是什么季节来，缆车都一定要排队。这就是我今天使用的券，包含了树滨缆车，还有来回交通巴士。对，晚上还有自己的夜灯，记得要在自己先换好车券，才能上缆车哦。原本今天要去银山温泉，但看见藏王的天气这么好，就马上把票改掉，换成来树滨的行程。所以可见这里除了树滨，也是一个滑雪的圣地。当然马克医师，我这次来并不是滑雪，而是来欣赏最美的雪场，拥有树滨风景的一个滑雪场。疗愈的看着缆车的影子，哇！相反，车厢内就没那么疗愈，50个人挤一个车厢。一开始看的松柏针叶林都是绿色的，所以可以看到绿色的植被慢慢的变成灰黄，再变成那银白的北国世界。很喜欢枯木上面那一层橘黄色的枯枝，我记得在法国的冬天也看过。这种逐渐看渐层的变化也是一大享受。你呢？整个过程17分钟，到最后2分钟的时候才会进入了银白世界。但记得这还不是树滨哦。目前到的叫做树滨高原站，从这里呢我们会切换到另外一个小型的缆车。记得刚刚的车票是不能丢的哦，来回都会再用到。而第二个小缆车比较好，大概只有10个人同坐。哇，远看就看到树滨了。刚刚在自拍的时候，后面的两个北欧人一直不断的在玩弄我，所以整段缆车大概需要花费25到30分钟左右。所以你就可以在上面俯瞰各种树滨的风貌，还有滑雪留下的痕迹。也不用争先恐后抢着你要拍怎么样的树滨，因为在缆车里面的时间实在太久了。这是渐渐茁壮的树滨门。30分钟过去，终于来到了第三站山顶站。山顶上的天气变化很快，建议你还是要早上的时候去，中午的时候常常就会午后变天咯。来到山顶有两个主要的动线，一个是地藏王，第二个是树滨平原。藏王的山顶站是1661公尺，通常12月底的时候才会开始形成树滨，到1月底才会慢慢茁壮生长，像我背后的样子。2、3月的时候就会变成庞大的巨型怪物，甚至像杯面一样。所以如果你喜欢瘦高歌德型的话，就选择1月底2月出去。如果你喜欢杯面类型的，那2、3月是你最好去藏王的时候。虽然现在只有-11度，外面冷风彻骨，但突然看到地藏王就心中一暖，
眼前的这个地藏王其实有两公尺，所以你要知道现在我踩的就是 1.5 公尺高左右的雪堆上面。很多摄影师都会用各种姿势来拍下这个雪中的地藏王菩萨。我跟你说，东北的雪特别的滑，仿佛踩在各种不同的雪花冰。不一样的是，它是天然制作的雪花冰，所以一边流着鼻涕，还是要欣赏这美丽的美景。不同的雕刻的手，是因为它来自西伯利亚的风切。现场比影片还更震撼。西伯利亚的风带点冰水滴接触到树木，尤其是针叶林，然后被雪逐渐的覆盖，形成独特的树冰。湿度和温度要刚刚好，雪不能太厚，不然树冰就没办法形成。所以藏王树冰在日本山形县是重要的文化资产之一。蓝天怪兽鼻音人品，向孩子奔跑的蜜，因为它就是大自然米开朗基罗雕刻下来的美丽的艺术品，当然要形成重要的文化财啊。大概是负十度而已，没有很冷。我怪兽们，哇，聚焦，它不要被滑倒。朝向雪花冰的雪花，而除了滑雪之外，很多人会挑战雪地健行，沿着树冰之间往山上走去，欣赏在树冰山林之间健行的感觉。这种应该是百万等级，或是甚至是无价的吧。所以要穿这么长的雪靴，才不会雪进我的脚里面。当你发现树冰的长出的树枝越来越小的时候，代表其实你已经变成卧虎藏龙了，因为你现在的高度就跟竹林一样高了，也就是说你站在四五公尺上的针叶林的高度。当你知道这个东西的时候，是不是脚下发麻了？也可以尝一口天然的刨冰。完全没有味道。把照片寄给朋友，大家都说人品很好，但我真的觉得来自于真的需要靠人品。天气占有非常重要的因素，好的天气你就会可以看到一望无际的百万树冰。所以你可以看到网络上有人拍了藏王的树冰，有可能是灰蒙蒙的。而目前幸运的我，还有我的观众们，你和我同时欣赏这万里无云、风和日丽下的百万雪怪们。当然，山顶还有餐厅卖些简单热食，可是我已经在外面逗留太久了，现在的餐厅都已经关门了。不过在山顶餐厅里面，就可以不用受风寒，也可以静静看出去这些雪怪们。再搭配第二部 Spy Family 的主题曲，餐厅关了，还有贩卖机可以买，但记得垃圾要带回家哦。接下来二楼的屋顶还可以有另外一个欣赏树冰的方式。到屋顶，然后就可以看到更好的视角俯瞰这些怪物们。你可以幻想你是孔明，号召百万的树兵等着你发号施令，准备何时马邑来一个五战原之战，冲啊！看着太阳西下，也就是结束旅程的时候了。在藏王温泉里找了一个温泉馆泡个汤，吃了米折牛，再坐享这个百万树冰，哇，真是人生一大享受。
那下次要再去哪个景点，大家猜猜看，我们下次见咯。